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东。今天我们又来到了桂林。上次我们钓过这条河的上游，在这里下游还没有钓过，但是现在水有点少了，可能上面那个发电站的原因吧，上面水比较少。昨天晚上我们来到的时候试钓了几条，我们有钓到2条小金鱼，所以在这里再去探索一下。刚才我们来的时候看到那里有一个水花，应该是有一些金鱼，小金鱼在这里，也是个不错的标点。好吧，我们先下去试一下吧，走吧。这里这个潭的这里有流水下来，这里是个很不错的标点。远远的躲起来跑，有一口，我们判断了2口，判断的没错。在这种地方其实是蛮多的。重，小的，太小了。今天的第一尾金鱼，小金鱼，因为看到它们一直在那里岸边游晃，抛了一竿，中了一条小奶尖。今天的第一条金鱼，小是小了点啊，不过好在没打龟，好吧。感谢你的到来，好吧，换台走吧，好吧，拜拜。哇，一口。没咬中，哎。又没咬中，还挺大的这条。还不错。
小军鲢，今天的第3尾，第2尾，不是第3尾。刚出水的时候，可以看到鱼鳍很漂亮的，但是现在慢慢的它又淡。啊，我在里线上鱼了，中了，小的，刚才炒粉了，再理一下线，然后就给口了。一条小军鲢。跟刚才那条差不多大小，哈哈，今天的第3条鱼。有一口没咬中啊！中，又是小的，怎么就没有大的呢？哎，跟第1条差不多大小。哦，差点把我勾住。现在金鱼都小的比较多一点。刚才从这里路过，听到啪啪啪的下水声，看，哇，疯狂下水，不知道是什么鱼啊。那里有个人，他们还在那里下水，一直下水，很久了还在那里下，但感觉我的竿的装备抛不到，这边也在下，我们赶紧下去抛几竿，看看什么鱼。终于给我抓到你了吧！哎呀，脱掉了，不知道什么鱼啊！还不错。
这条筋也还不错。哦，还挺大的。哎呀，哇，还好勾的挺牢的。哇，差一点就加进去了，操！啊，危险了，嘿嘿，啊，完美，上一条。哦，有点怕，刚才差点夹到我了。